因为之前的神游就巡回了很多地方，然后很长的时间。可是，这一个口形状目前就是它只会少少的场次，所以我觉得这在宣传的时候是非常重要，想要跟歌迷说，所以真的很希望大家一定要把握机会来，因为我真的很希望大家可以来看到这个演唱会，因为这个演唱会是一个，算是新音乐旅程的一个开端。它从音乐总监开始到整个乐手，还有大家到时候外场帮大家控外场的那个 PA，也是一个非常特别厉害的大师，这绝对是从来没有人请过这一位大师来调音控，所以其实这个作品真的非常重要，而且它场次很少，所以我很希望大家可以积极参与。对啊，但是我觉得是慢慢的跟身边的一些团队就可以讨论怎样的东西可以最能够表达自己的东西或者是状态这样子。所以这次用了"口的形状"这四个字，我觉得其实我觉得非常开心，因为可以把自己的美感然后传播出来。那这个名字会不会让人家有很多的遐想？会哦，会有蛮多遐想的，因为我之前在还没有告诉大家演唱会叫口的形状之前，我有上网 Google 口的形状这四个字会跑出什么东西，是什么？但有一些奇怪的东西，不要说。但是反正现在口的形状就是林宥嘉演唱会这样子，很不错。我们占用了这四个字，那因为其实好。不一样的地方是因为这个演唱会，我觉得也是经过了很多波折，然后到现在，我说的是就是内部在准备的时候有遇到一些人事异动，可是在准备这个演唱会的时候有遇到很多小的危机，可是这些小的危机都变成转机，而且现在变成非常好的结果，我自己都没有预料到的。比如说接下来要合作这些人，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来看，因为我自己觉得目前为止。因为我通常都不会把话说得很满，我都会觉得这个东西、这个作品真的非常优秀的时候，我才会跟大家叫大家来，才敢用力的宣传。但是这个演唱会到目前为止，我觉得它已经是一个水准很高的状态了。其实我已经垫脚了，那我这样下来好了。那我帮你拿不要？帮你拿，帮你拿。好，没事没事，嗨，去。宥嘉怎么会选在这个时候去当兵？选在这个时候，就今年啊，觉得差不多了，就觉得，对啊，因为我都是这样子回答，就是因为我从小就很喜欢林志颖嘛，那我觉得他最近就是也很红，所以又唤起我对他的喜爱。那我记得他小时候，我小时候他就是有去当兵，所以，然后那我也去当个兵。